Hello， 大家好，我是本周的 Vogue Girl 大圆林爱璇。我推出了最新的写真作品数到三之后才发现呢，手部的保养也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本周呢，我要推荐给大家厉害的十大护手霜，而且是玫瑰口味的哦。这款呢 ，Chanel 时尚御手霜，它是使用 Chanel 格拉斯花园里面的五月玫瑰花蜡，非常的保湿，而且有净白的效果哦。它呢特别设计，它是不同于常见的管状包装，它是鹅卵造型的。看，只要这样轻轻挤压，就可以释放出刚刚好的量，而且呢外形都不会变形，保持完整的包装，是不是很厉害呢？嗯，好香哦，而且它质地非常的柔软，非常的清透，一下就可以被肌肤迅速的吸收哦，非常推荐给不喜欢油腻的女孩们哦。再来呢是 Miss Dior 的玫瑰花护手霜，这款呢是最受欢迎的 Miss Dior 香水系列下的护手霜，里面呢除了含有 Miss Dior 的香水味之外呢，还含有玫瑰精华精粹。哇，你看它柔粉色的质地呢，非常的好吸收。嗯，而且擦了之后呢，一整天都会带有淡淡的玫瑰香，因为它是 Miss Dior 的香味。如果你喜欢这个味道的话，可以搭配 Miss Dior 的香水，这样子味道可以持久一整天哦。这款呢是 By Terry 的玫瑰护手霜，它是来自 By Terry 热销多年明星商品玫瑰润唇霜的延伸，它里面呢包含了玫瑰果油、黑玫瑰精粹跟粉彩玫瑰精粹，从成分到香气都是满满的玫瑰香哦。它的质地呢可以温柔的包覆双手，迅速的被肌肤给吸收，玫瑰的香气还可以维持一整天哦。Byredo 的玫瑰护手霜，因为他们家品牌呢是从香味起家的，所以它的玫瑰保养系列跟香水一样有分前中后味哦。它除了有玫瑰的香气之外呢，还可以闻到覆盆梅的味道跟白琥珀的后味，这个香气真的跟香水一样很有层次耶。 Julique 玫瑰护手霜这款呢也是大家提到护手霜一定会使用的产品，里面呢添加了很多滋养活性能量，更厉害的是它还添加了珍贵的活基法国玫瑰精油，非常的滋润哦。哇，它的质地呢非常的柔软，而且很好被推开。再来是 La Bouquet 的护手霜，它呢是以温和的乳木果油和椰子油作为基底，低敏感的成分呢完全的不会刺激双手哦。商品使用的是野玫瑰，所以它不会过分的甜腻，适合推荐给不喜欢花调的女孩哦。NYR 野玫瑰护手霜这款里面呢含有非常丰富的野玫瑰果油，能够高度的滋润你的双手，还可以均匀手部的肤色，让双手呢看起来更加的明亮哦。这款呢乳霜质地非常非常的保湿，超级推荐给手部很干燥的使用者哦。我觉得这款 NYR 的护手霜呢真的也可以拿来擦在你皲裂的脚跟还有你的手肘膝盖上面，因为真的非常的滋润，大推大推。这款呢是 Sabon 的玫瑰护手霜，它是奶油乳状质地，所以非常的保湿，可以深层修护你手部的肌肤，改善干燥不适哦。它厉害的地方呢是跟香水一样有分前中后味，它的前调是覆盆梅，很清爽的感觉，再来呢中调是玫瑰，然后后调呢是雪松跟香草，让你一整天呢都保有难忘的迷人基调哦。欧舒丹玫瑰花园护手霜，这支护手霜呢一直是女孩的热卖款，尤其是玫瑰口味，重点是我自己包包里面也有一支，而且里面呢还有非常多的保湿因子可以加强防护，非常的水润好吸收，而且网友说呢只要擦完一分钟就可以立刻用手机哦。AA 玫瑰护肤霜，它是精油控会非常喜欢的天然玫瑰香气，连我自己立刻都要入手一条。虽然呢它是护肤霜，但是又可以拿来当护手霜，闻起来就是天然的玫瑰精油味，超级喜欢的，而且它的质地也非常的好推好吸收，回家我也要立刻购入一条。护手霜点评时间，这三款呢就是清爽代表，有 Chanel、欧舒丹跟 By Terry。这三款呢是滋润代表，推荐给手部比较干燥的朋友们，有 Julique、La Bouquet 跟 NYR。这三款护手霜呢，推荐给喜欢香水但是又不想喷香水的女孩们。涂完这个护手霜呢，让你整天都拥有香气哦。有 Byredo、Dior 跟 Sabon， 它跟香水一样都分有前中后味，推荐给你们。
这款呢就是我最最最喜欢的 AA 玫瑰护肤霜。我为什么那么喜欢它呢？因为本身我就是精油控，它里面呢含有玫瑰天然精油的味道，闻到它的味道就非常的放松，而且呢它可以当身体乳使用之外，还可以当护手霜，非常的方便，推荐给大家。接下来呢，我要推荐给大家我平常使用护手霜的一些小技巧哦。像我本身呢，如果每一次洗完手之后，在手微湿的时候，我就会立刻的使用护手霜，让它可以迅速的吸收，才不会太过于干燥。然后呢，在擦护手霜的时候，还会特别的这样，不止手掌啊、手心，连那个手指甲的旁边这边，我也会特别的按摩，让它可以快速的吸收。如果我今天还是感到手部特别干燥怎么办呢？那我就会在睡前涂多一倍的护手霜的量，然后戴上手套睡觉，这样隔天起来，哒啦，我的手又恢复滋润啦。